Hello，今天来浅炫一波猪猪夏日限定。首先是这个一眼夏天的活页本，淡蓝色看着就很凉快，封面还怪有梗的，里面的内页也很丰富，彩色索引页翻找起来很方便。大活页很适合拿来拼贴，撕开来还能当便签用，待会儿就开贴。贴纸和胶带是必选项，小猪漫画胶带生动又可爱，太戳我了。方方正正的魔切衣，整个治愈强迫症。小皮卡浮雕贴纸要不要这么精致？换个思路，咱直接get小猪美甲，说贴咱就贴手账安排上，清清爽爽，看着还不错。好，捏捏的风还是刮到了我们猪猪犬，白胖的滑水猪一整个 Q 弹。表情包这不是信手拈来，幕后一只粉扑扑的棒棒猪，圆滚滚的肚子可结实。别看我们憨憨的，咱可是潜水达人，手捧珍珠寓意棒棒，很适合当做毕业礼物。喜欢我的新猪大子，不好意思让一让，抱抱猪是你们。变身小海豹的猪猪好搓，这猪的包搭子就你了。最后是个可爱的滑水杯，努力滑水的猪猪是我本人没错。一性猪猪头好灵动，小气一扣防尘稳稳的。这个夏天和猪猪一起快乐蹲。今天的猪猪开箱到这里，拜拜了。